现在的净土思想拖拖拖拖落落落落到一直推推推到有点像天道了，推到变成像天道，那一份菩提心被忽略了，那一份皈依三宝的皈依心也被忽略了，变成是越来越停停停停停到佛号去了。结果这个佛号里面应该有佛号没问题啊，但这个佛号应该有的内涵被抽离掉了，所以这样的抽离会让你即便念佛都不容易成就。这就是我讲说，有时候当我们不断在弘扬净土，如果没讲对，讲的是很好听啊，做不成，那这时候不是误大家吗？又不能说你错，可是你给的那一个药方是缺了很多药啊，你那一帖里面该具足的没有，哎，所以吃不一定有用。佛号对哦，佛号当然经典说的、啊、问题这个佛号就像一个胶囊里面没药啊，空胶囊，有口无心，我不常讲的嘛。所以藕益大师才讲说，你就念佛念到铜墙铁壁，风吹雨打不入，也不能往生。那这样讲，那跟现在的讲法不是很怪吗？没错、哦、藕益大师说的。